就知道你在偷看，看我今天怎么整你。给你来个声东击西，今天我终于要翻身了。剩下的藏在米饭里面，多留个心眼。幸亏我回来确认一下，这家伙换套路了，给我等着。慢点。哎，老公，这样一两不饿，我把现在洗完了。哎呀，你等会儿吃西瓜，咱吃完饭再吃西瓜呀。你吃在这儿，我不吃出来，出来，哎，我吃西瓜。哎，等会儿吃，等会儿吃吧，给我咱俩一块吃。行，那放这边。再进来，你先进来。长也行。这边，哎，这里都是，是。媳妇儿这是上钩了，看看她那傻样就好笑。老公，你看大嘴，不像。既然你不愿改，我就不客气。来这，这，这好，再重点。来这边。回去洗吧，对吧？别好吃。